Hello，今天咱们来吃一个海鲜9宫格，老久没吃了哈。这个是小头的，特别 Q 弹，看它的纹路，弄好了。画大了。断了一个腿，哇，看这脑子啊！这个脑子小，背脊背。这个好吃。大口肉。超大皮皮虾，这是水煮的。
Hello， 今天咱们来吃刺身海鲜拼盘。还在动。这个我老公怕我扎手，他给剪了一下，剪有点断了，导致我剥皮不完整。鲍鱼。太冲了，这两片吧。Hello， 海鲜拼盘来了，好长时间没录了，今天咱们录一个。
西红柿。这个是辣酱，特别好吃。这个边儿特别好吃。哎呦，超大！还有个大海参，超弹。鱼子红蘑，哇，浇一点辣根。哇，来一只大眼睛。大眼好大，这个头不能浪费。这都是花，有点没化开。这个虾是最普通的那种夹馅虾，咱们水煮吃啊，凉拌都行。这个
妈妈刚录完。我妈妈你过来跟大家再见吧。见，啊，妈妈抱一下。你说拜拜。拜拜。Hello， 今天咱们来吃海鲜拼盘。咱俩大樱桃，先搂一个。芝麻酱脆的好的地方是可以掰开的啊。辣酱满倍。去了5袋樱桃，樱桃卷3粒。真的不难吃，很好吃。有点辣，柠檬片儿。十香蒜肉。柠檬一起吃，看看什么样。
Hello， 今天咱们来吃海鲜拼盘，然后呢，再吃咱们家的大果王。这大果王特别少啊，自己家吃其实不用那么大。看，这果肉。哇！看这个果蒂儿，老新鲜了。今天咱们来吃香螺，里边放的辣酱。哇，香螺那个黄，千万别整断了。好，看香螺这黄可好吃了。哇！最近太爱吃这个辣酱了，这不是广告，真是好吃。等会儿口。这个香螺主打就是嫩，然后特别蟹，每一个部位都可以吃。看看这个能不能完整。哦，那 OK， 哇。猫眼螺。
辣酱文贝。哇，文贝太肥了，看大文贝。妈呀，你没洗好。什么？有啥？有没有啥牙碜？是不是有啥？你看这活干的，有啥我呗？没事。那就这样。